不要嫁给他。吉时已到，新人行拜堂礼，一拜天地。 二拜尊长，小妖。 王风贝，今日有贵客在，我不想惊扰贵客。你做什么之前，先想想自己的家族和族人。小妖，不要嫁。你想要做什么？不要嫁给赤水丰隆。你现在跟我说不要嫁？礼不是还没成吗？当然可以不嫁呀。立即离开。 以后永远不要再出现在我的面前。不要理他，我们继续吧。我不想错失吉时。好。二拜尊长。小妖，还记得你发过的毒誓吗？我发誓，只要相柳帮我把宣身上的蛊解掉，我就答应他做一件事情。若为此事呢？天打五雷轰，粉身碎骨。 算了，以你这小气的性子，你肯定不满意。你说吧，你想让我有什么样的下场？如若违背，凡你所喜，都将成空；凡你所乐，都将成空。小妖。 你想怎样？我想让你现在跟我离开。就算你想毁掉我，你为什么用这种最侮辱人的方式？你不需要问为什么，你只需要按照我说的做，跟我走，立刻，马上。 小妖，该行礼了。小妖，这是你欠我的。我发誓，若为此事，凡我所喜，都将成痛；凡我所乐，都将成苦。 小妖，不要！对不起，我今日可能无法嫁给你了。对不起。什么？这怎么不说？不嫁我了？没有，我不嫁你。 你宁愿跟他走，都不愿嫁给我。
我赤水丰隆在你心里还比不过一个游手好闲的浪荡子。不是这样的，我……你可跟我走！可惜我对不起你，我今日无法嫁给你，我不奢求你的原谅，日后你想如何惩罚我，我都承受。 让他离开，我说让他走，谁都不许拦。